童佳明，欢迎收看《职场达人秀》。不管是房屋建筑、厂房或者是机具，只要当中有用到金属材料，就需要透过焊接来架构及完成。不过您知道吗？坚硬的五金透过焊接也可以变成很有创意的生活用品以及艺术品。今天节目内容就带您来认识这个从传统职业中创新发展出来的新行业——创意焊接。铁工变艺师，黑手变一手，这是张一麟职场生涯的大转折，也是一个可以借鉴的故事。您想知道曾经负债数百万的焊接工如何改变他的命运，转型成多媒材创意手作达人吗？职场达人秀，创意焊接达人将颠覆您的传统印象，带您了解这位焊接达人是如何透过努力进修，开创出自己的一片天。Hello， 大家好，我是连仲伟。今天呢，要来体验的是创意焊接。我们都知道焊接是什么，可是能够发挥什么样的创意呢？这一点呢，就要等达人来揭晓了。不过呢，也太奇怪了，要跟我来约实习，居然约在这种荒山野地。跟你讲，蚊子也很多，先擦一下防蚊液，哈哈哈。啊，擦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找我们的达人了。走吧。这个好像是张老师哎，张老师，你好，你好，你好。张一麟退伍后开始从事传统铁工，工作期间除了进修美工科，还陆续学习篆刻、国画、陶艺、园艺等等。94年开始尝试创意焊接，进而成为街头艺人。此后便不断参与公共艺术制作、钢雕作品展览与创意市集活动，成为自己梦想的创意手作达人。你不是要来教我创意焊接的吗？怎么跑来资源回收厂？没有，我们跑来这边是先要取得材料，取得材料之后会更容易来做出好的东西来。手套。对，所以我们真的要资源回收咯。我要分类吗？这边他们大致上已经分类好了，大致上分类，它已经会把一些东西材料已经区隔开来。不信你可以看旁边那边，你看他们包括浪板、包括钢筋跟一些铁材都已经做分类了。好，所以你来这边是寻宝。寻宝，在这里面可以寻到什么宝呢？你看看。原来啊，所谓的创作就是靠个人眼光、个人创意、个人本领。张老师创意焊接作品，通常呢就是旧料施工，就像玉的雕琢一样哦。老师啊，别人不要的东西，你们当做宝，那也不等于做的是无本生意吗？可是我们的那个时间最贵的呢。我们的时间最贵，因为事实上在每样东西在买的时候，它还是会有成本。可是当我们在寻找的时候，我们要花更多的时间，那个东西才是真正的我们的成本。可是像你剪的时候，你会在看什么东西，看什么重点，才会觉得说它是宝？第一个，我会觉得说它的材质可不可以用，比如说这个，我们经过车床或者是修整之后，它就是一个好的材料。所以我们就可以做一些手的转轮。那像这边，检票的那个。对不对？是啊。那所以这个东西就会，你就觉得好像真的捡到宝了。那像这些，我们就捡到一个工具，这是喷枪。喷枪我们可能回去会整理，就把它整理完之后，它就可以直接喷漆的喷枪了。好，我觉得老师现在说不准啦。等一下呢，我们就回到工作室之后，看老师可以把手上我们这些东西变成什么样的艺术品呢？辨识材料，了解材料特性是手作人的基本功。否则就算珍贵的块木、黑檀、贵重的五金出现在你面前，你也有可能错失宝物哦。老师啊，我们刚刚剪完金属，现在来剪木头，可是木头要剪什么嘞？木头像我自己在看的时候，像这边你看它旁边的纹路很细密哦。它纹路越细密的时候，表示它长得很慢。长得很慢的时候，那会是一块好的木头。当它长得很快，它非常组织、非常松散的时候，它不是一块好木头，它很难成为材料，很快就烂掉了。哇，老师，听你这样讲，你是不是其实要对很多种的东西的材质啊，都要有认知跟认识啊？是啊，那个是基本的东西，就是说你会累积够多的东西的时候，才会知道很多的东西啊。当你没有累积这些相关的知识的话，事实上你看到你也不知道它是个宝贝。我发现老师除了有慧眼识英雄的能力之外，其实你在剪的时候，是不是一看这些东西的时候，你大概已经知道他们要做什么了？是的。基本上我们在东西在拿到的时候，第一个就会想说，这个东西拿到之后我要做什么用？都基本上我已经想到它可以做什么用。像我现在拿到这块木头，它这边纹路这么细，
这样纹路这么细这么密，这块回去等一下我们可以做一块作品的基座也可以，它也可以做成一个立体的房子，因为它材料够厚、够宽、够大，他就觉得组织蛮好的，搞不好这块是台湾的块木，看纹路应该是块木，我回去试试看就知道它是不是块木了，看我说的有没有假的。哇！我觉得老师真的太厉害，别人的垃圾他真的拿起来当宝，所以说可以说是遍地是宝，到处都是材料。好，那我们现在就继续看一看，看现在有什么木材的东西可以跟我们刚刚金属的东西做个结合，做出新的艺术品哦。对于张老师来说，每一次出门都有不可预期的惊喜。马路边和床上会出现什么样的废弃物，给他什么创作素材，完全看老天爷。当然，材料启发他构想的同时，也考验他的创作力哦。哇，老师，做一个创意焊接的工作室有需要这么大吗？像个工厂一样哎。我这边本来就是像工厂，那可是，在一般来说的话，这边创意焊接的时候，它可能需要一些小的机器而已，它可能甚至一些小的胶质流焊接跟亚焊机，或者是气焊、阳乙炔的切割，这样大概就够了。这些机器听起来好专业，很贵吧？不会，这边全部加起来大概可能还花不到20万块钱，就可以做了。可是老师，你是怎么知道这些事情的？高中那个时间我就开始接触，从传统的铁工业，在做铁工做门窗，那接下来搭铁房子，那之后再慢慢再转过去做自动仓储，再做化工设备。那接下来就当工程师，就当工作领班这样子。那一路下来就到最后开机械工程公司。那现在才慢慢再转过来做文创的这个区块。张老师，那没有技能跟没有经验的人要怎么样进入这个行业呢？台湾这边那些金属的相关行业，事实上还蛮多的。那他可以在一些传统行业当中就可以学得到，他也可以在一些产业当中可以学得到。那要不然最明显的就是在资讯局里面就可以学得到，包括气焊或阳乙炔焊接，包括做 CO2 的焊接跟胶质流焊接，或者是亚焊这些东西。都有在受训练课程嘛？那既然我们今天就是要来体验创意焊接的，那我们要从哪里开始呢？那一般的话，我来说创意可能是来自于你日常生活当中的累积，你所看到够多的东西啊。那要不然的话，你只是单纯的说，我去做模仿抄袭的话，那可能就没有所谓的一个创意的部分了。说到美感养成，那就范围无限了。难怪张老师说自己以前不仅多方面学习陶艺、石雕、国画、篆刻，还要不断的观摩各种美术创作来涵养自己，激发灵感呢。老师，我们总算可以开始了吧？你还要等一下，因为安全措施是必备的。那所以在你工作之前，我一定要告诉你说哪些安全器具。这个是叫滤毒罐。我们在密闭空间的时候，它当气体非常的浑浊的时候，我们就必须带这种东西。接下来我们包括火星在烧的时候，你必须要戴袖套。像我两个现在都穿短袖的话，现在就必须要穿上袖套。这是我们的头镜，也是我们的护目镜。其实啊，任何行业、任何工作都可能有职业病或者职业伤害。但是呢，焊接工作会用到气体、电、火等危险物，所以张老师呢非常鼓励大家要去考劳工安全证照，这样呢才能有正确的工安知识和防范危险的能力。而焊接场所的通风、用电安全更是重要。你看，我们的作品完成了，跟老师其他作品摆在一起，是不是看不出任何分别呢？所以其实老师啊，我是不是很有潜力进入这一行？我觉得非常有潜力，我觉得你这边就是90分。看吧，事实上那个部分是涂色的部分是90分，其他都0分。我想说其他还好，你居然给0分，老师你会不会太严格了？事实上不是我严格，事实上客户会考验你，而且市场会知道什么东西严格的，而且当你在设计的有创意的在里面的时候，那个东西市场会给你评分数。好，我跟你讲，没在怕的。那最低可以多少钱？最高可以卖到多少钱？目前我这边最低100元，最多大概在4万块钱，就一件单一作品4万块钱。哇，对，果然是艺术是无价。
这么多东西都是你做的啊？是啊，这些东西都是我做的。可是这么多的商品、产品、艺术品，你除了在这边卖之外，有没有在别的地方卖？甚至会做 Facebook 或者是再透过部落格来做行销，包括还在一些自由商贸网上面来做行销。可是当初网络行销这一部分就是你会的吗？还是你后来才去学的？当然了，不可能本来就会了，那后来还要再做学习啊。那些东西本来就是要持续不断的学习。那你是不是也是很推荐其他刚创业或是从事相关行业，也是要有这个网络行销部分？你可能你做一个店面，可能从你门口经过大概会是100个人或是1000个人，可是当你在网络上的话，那个距离是无缘佛界的。张老师受邀参加各种活动去展示作品，到艺术市集摆摊，或担任推广教育中心讲师，担任创意市集召集人，这些都是行销自己和作品的策略。张老师还说，这个时代千万不能闭门造车，一定要善用各种管道增加自己的能见度和知名度，而这些观念和做法都是来自他不断参加各种研习的收获哦。老师，为什么你已经有实体店面，又有网络行销，你还要这么辛苦跑出来摆摊呢？因为这个摆摊的部分，是因为我们早期没有加入那种学校的育成中心。那当我加入学校的育成中心，当他们会给我们很多的评估之后，他们告诉我说，我必须要更多大量的曝光来累积个人的品牌跟个人的知名度这个区块。所以来的客人通常会问你什么，然后你会讲什么呢？对。当我们在这边实际的话，我是希望能够建立自己的消费族群啊。当他们来到时间，当他在逛市集的时候，当他是在逛的时候，有些东西我们会觉得它是艺术创作，那它不是一个工艺品。当它是工艺品的时候，它单价就可能固定在那边了。可是我们希望能够行销我们的创意，包括他是鼓励文创的，或者是他是觉得你的东西蛮好玩的，或者是他觉得你有摸到我的心坎里。就像我们这边这一个东西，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上面为什么一块木头上面点一块蜡烛？因为我那个东西是在讲最初的那种眷村的一种说法，叫做贪心不足屁股点蜡烛，大家看到就笑了，说那个东西我哥哥从前小时候常常讲。那所以我们就是有跟大家有更多的互动这个部分。那当我们在做定位的时候，我们这些东西的定价都会比市价高一些，因为这些东西全部都是手做，而且每一个都是独一无二的。那最低可以多少钱？最高可以卖到多少钱？目前我这边最低100元，最多大概在4万块钱，就一件单一作品4万块钱。哇，果然是艺术是无价。而且我们现在来呢，要的是什么？我们就是要来接受现实的考验，还有客人的考验，对不对？所以我制作的这个所谓的艺术品，不知道到底可以接受度多广呢？可是像这个我们到底要卖多少钱呢？我直接问他说：“你打算多少钱买？”那或者是你摸着你的良心说，这东西你自己做了，你要卖多少钱？那他就会有些不好意思。那可是我们都会心里有一个谱，我们会加上说自己的材料多少钱，自己你是时薪你是设定多少钱。比如说我的时薪大概有的人说时薪我是刚学徒，我时薪设定在100块。那可是我说我做的东西，我时薪最起码设定是500块钱。只要我透过1个小时做的东西，最起码它起跳是500块加材料费，再加上行销费用，那是最基本的定价，那是最少的定价。那当最高的定价，当我们随着慢慢展场的增加的时候，我们的时薪的程度是要慢慢往上调的。那我的时薪是，我算看，这个可能要，这样你心里有个谱了。没有啦，我们这个就定在1200左右，可以吧？因为我看，比如说一些比较小的也是这样子，金属类带800嘛，对不对 ？OK， 这样子，这个价位是很平价的，大家是可以接受的。因为这个创意，光像这个做的东西，你有没有想到说这个东西我要讲一个故事给他？你有没有想说这个东西你要讲一个什么样的故事？有啊。我完全已经想好，我刚刚已经为它取名了，我叫它天使球雨。其实你看有没有简姐感觉它像是一个侧面的天使碰着雨水，有没有？尤其现在环保议题有没有？所以就是它天使球雨卖1200，我等下来看看到底有没有人跟我买。小姐你好，随便看看。你的衣服哪边买的？
随便买个。我说你不要再跟他聊天了，我要卖我这个。小姐，你觉得这边纹一些金属的东西的话，你觉得哪些东西你会？我觉得这个还蛮可爱的。你确定吗？没有别的比较好看的吗？我觉得这个也不错哎，你要不要看一下这个啊？天使的造型在球，而且可以装潢，你看多漂亮。那我蛮喜欢这个的，它定价是像这只是2500块。2500啊，好像有点贵。它一定贵。第一个叫首创，第二个就是我的知名度，它是不断的上升。当你在网络上搜寻张玉玲的时候，你才发觉说，哇塞，这个知名度到底值不值得你买这个东西的价位？很喜欢啊，你算它便宜一点呐。你的一点大概是多少？你算它便宜一点，然后顺便带这个，我就算你便宜一点。可是我比较喜欢这个，如果算我2000可以吗？是好会卖，而且好会讲2句话就要扯到自己身上。我觉得这种哈笑也不错啦。来，这种东西可能就是我学不来的，要不然我想我的作品应该很快会卖出去了吧。张老师的谈笑风生，还有轻松成交背后，却是一大早去捡别人不要垃圾，再加上创意的加工而得来的心血结晶。很多人都会觉得说，艺术家钱赚的是不是很少？可是事实上呢，张老师他说，他现在所赚的钱跟一个专业的焊接师其实是差不多的，而且后面的发展空间更大。所以呢，如果你现在是一个专业的焊接师傅，也可以考虑转职，给自己有更多的发展空间以外，如果你是一个焊接的新手，或是呢想要进入创意焊接的话，不妨通过职训的管道，给自己一个学习还有创业的机会哦。之前准备，其实在创意焊接里面最重要的技术，我刚刚讲，你可以到劳委会职训局去学这些，或者是一些学校去学相关的技术。那另外的部分大概就是在你的思考、你的创意的部分了。那其实像朱明先生也做相关的创意焊接的部分，那他讲的就是。艺术就是修行，创意也要修行。传统技术，没想到摇身一变，竟然可以变成艺术创作。今天呢，为了让各位更了解创意焊接这个产业，我们现场为大家邀请到2位特别来宾。首先为大家介绍的是这个钢雕艺术家张渊成张先生，张老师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另外一位呢是台湾前焊接协会的常务理事吴威德吴老师，老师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想先请问一下吴老师哦，其实2位都来自南部，在台湾做这个金属焊接的职业的人当中，是不是南部比较多呢？的确没有错，因为呢，南部是台湾的重工业的重镇，里面钢铁、造船、化工等等呢，都发展得非常的好，所以那个地方呢，对于焊工的需求会比较大。而在这个焊接里面呢，事实上不是只有焊接技术员，还包括焊接的工程师，还有焊接的检验师等等，这个需求量都很大。所以在台湾呢，前4大的焊接材料公司也都在南部。那它整体的那个市场的就业情况是怎么样？就业市场非常的好，因为呢，不管你是要盖钢结构大楼，还是盖钢结构的桥梁、厂房等等，都需要呢很多焊接的那个相关人员的投入，包括焊材的，包括焊接技术员、检验师、工程师等等。像焊接工程师呢，目前就非常的缺乏，常常有厂商跟我要学生，但是呢，我们能够培养出来的学生就这么多而已，所以这一块呢，事实上蛮匮乏的。好像刚刚提到的那个创意焊接，事实上是蛮一个可以走的方向，因为焊接呢一般给人是硬邦邦的，而且呢很严苛，对技术跟那个证照方面的要求都很重要。焊接创意呢，事实上呢，它是结合到焊接的技术，还有一些呢你的美学设计方面的理念进来，所以呢它的附加价值蛮高的，而且是政府目前
正在积极在推动的一个文创产业。那就像这个吴老师说的，现在创意焊接是一个还蛮热门的一个行业。那我们也想问问一下张老师，不管是我们要从这个传统的焊接转型，或是直接进入创意焊接这个产业的话，我们有哪些学习管道呢？比较近的模式可以到比如说焊接协会，他们有相关的训练课程，可以到职训局、职训中心，他们都有长期的培养这方面的人才哈。那么也可以我们中正高工有一个基础工艺科，或者是机械钣金科这些，还有台南高工也有相关的训练课程，可以从基础的焊接的这个部分着手，然后再加进来一点自己的巧思，就可以做创意焊接这个部分。那么刚刚外景影片中，我们也看到，其实要从事焊接工作之外，要有专业的器具跟设备。那除了这些之外，我们还有哪些之前的准备呢？之前准备，其实在创意焊接里面最重要的技术，我刚刚讲，你可以到劳委会职训局去学这些，或者是一些学校去学相关的技术。那另外的部分大概就是在你的思考、你的创意的部分了。那其实像朱明先生也做相关的创意焊接的部分，那他讲的就是艺术就是修行，创意也要修行。然后你平常就必须要去观察一些事物。除了有专业技能之外，我们想问一下吴老师，我们还有哪些就业资源可以运用，可以提供给观众朋友？你第一个你要把这一块做好，你要先把功力养成嘛。焊接技艺养成之后，你要再结合到那个艺术创作美学这一块，这样才可以把这个东西养成。等到你这个创意焊接的技术都养成之后，再就有很多单可以来协助你，好，看看怎么样来把这个你的产品